故宫地处北京市中心，又叫紫禁城，是目前世界上最大的宫殿建筑。故宫从东到西759米，由南到北960米。故宫的面积72万平方米，是由9000多个房间组成的。宫殿的周围是近10米高、3公里长的城墙。墙外是宽52米、深6米的河。城墙的四面都有门。其中南边的教武门是故宫的正门，北边的门是神武门，东边的门叫东华门，还有西边的西华门。故宫城墙的四个角上各有一座小楼，叫角楼。故宫主要分为两大部分，南边的区域是皇帝工作的地方，北边的区域是皇帝及家人生活的地方。故宫地处北京市中心，又叫紫禁城。故宫地处中心，紫禁城是目前世界上最大的宫殿建筑。目前建筑宫殿。故宫从东到西759米，由南到北960米。故宫有故宫的面积72万平方米，是由9000多个房间组成的。面积平方有组成宫殿的周围是近10米高、3公里长的城墙。宫殿周围公里墙，墙外是宽52米、深6米的河。墙深，城墙的四面都有门，其中南边的教武门是故宫的正门。其中正门北边的门是神武门，东边的门叫东华门，还有西边的西华门。故宫城墙的四个角上各有一座小楼，叫角楼。故宫各故宫主要分为两大部分，部分南边的区域是皇帝工作的地方，区域皇帝
北边的区域是皇帝及家人生活的地方。中心子目前建筑面积平方